喜逢大运，闪耀山河。本节目由茅台1935冠名播出。天津西北角老味儿煎饼果子，哎，严鹤祥老师不说相声谈煎饼了，从外到里都是酥的啊！您再来啊！这位姐姐，我要5个。感谢老板来，吃好吃好吃好。哎，我的你怎么吃了？哎，他那大姨多时髦。大姨多时髦，姐姐那叫姐姐。哇塞！哇！能跳对吧？不会跳，不会跳，咱来跳，要怎么跳？要怎么跳？这么就这样是吧？哦呦，哦呦，哦呦，哎，好，好帅，好帅！哦，对，我的天哪！冬泳又来，冷不冷啊，大爷？太热了，都出汗了。大爷这样学着看，又来。好，谢谢。哎，补水到喽！喜逢大运，闪耀山河。本节目由茅台1935冠名播出。煎饼果子，柴鸡蛋还有蛋呢。天津西北角老味儿煎饼果子，哎，我转行了，我跟你说，说相声倍儿好，摊煎饼果子也倍儿好啊，倍儿棒，干嘛行嘛啊！哎，严鹤祥老师不说相声谈煎饼了。哎呦，今天应该是这个北方冬天比较难受的时候了。吃过早点吗？在天津前还真没有。但这2年天津的早点可真是火了。哦，哎呦，几位老师好，你好。哎呀，您好，几位，哎呦，没有。对，一看我们这就是中年旅行团啊。我介绍，梅老师，我是老天津人。张锦老师。就是身衣稳稳的拽新人。严老师我见过啊，是吗？之前在周口店看您办成了那个10几万年前的那个节目。演什么？你演？我演猿人，我演北京猿人。是谁闯进了我的家园？北京人1.0最早的那个，可好玩了。行，咱们这个走运团这回嘉宾都到齐了，但段世强老师啊，因为工作的原因，得一会儿再跟咱们会合了啊。段老师，他们现在有人管天津叫碳水之都，那西安答不答应啊？其实好多就是碳水之都。对，劳动人民最早聚集的地方，肯定就是碳水之都。哦，这儿有码头。哎，对，首先啊。运河的东西肯定是运到北京，对吧？运到进京之前，它总得有一个集中的地儿啊。三岔河口就是北运河、南运河，然后汇在一起，通过海河进入到这入海了。哎，它海运也从天津走，也是，然后运河也从天津走，所以它自然的这个地形就造成了它的这种枢纽地位了。9河下校天津卫3道浮桥2道关嘛。哎，你们要一般去一个特别好的旅游城市，一般都怎么打开这个城市？一般都先干嘛呢？必须先吃啊！都是先吃，还有这么冷呢，赶紧补充点热量。走。西北角这个地方在清朝的时候有个特有名的什么真市街在这一块啊，特繁华的商业街，就包括这个什么，就是南方的商人啊，从这个春天一化冻，船就过来了，带来了好多南货啊，这些洋针啊、洋火啊，什么都过来了。然后这地方就特别热闹。洋火，这你看，老天津人都知道是吧？煎饼果子绿豆面嘞！哎呦嚯！哎呦，这家伙，大哥来一套，来一套。哎呦，看眼熟呢，这是严鹤祥老师吗？就是严鹤祥严老师。我们这儿不仅能吃，还能做，要不然您就来体验体验。可以啊，这我们得来呀。好，来。嘿，棒槌果子，
对，棒水果子。这是棒水果子。您先摊一套，您摊一套，您摊一套，我给您捧捧场。我没吃到点呢，行吗？一平勺面不要太多，放在中间，放在中间。好嘞，然后拿刮子，拿刮子。您得快点，要不然它熟了就不好刮了。哦，就慢点。哎，这确实不好来。哎，对，这跟我想的不一样。对，这个有点难度。这是功夫，这是功夫。哎，到底儿，哎，对，再快点儿，哎，到底儿，对到底儿它就刮没了。没问题，你就刮你的，你别看面没过来，可是那手法对啊。走，就这个边缘怎么给它弄好了？边缘你就是不用往外拉太多。这个咱郭德纲那个师傅不说了吗？要是有窟窿怎么办？拿鸡蛋找吧一下。这是郭德纲老师说的呀。都这样，都这样。然后拿这个把这个蛋敲碎。对，这个得敲敲。对，这有点糊了。哎呦，您这匀，这都是腕子劲儿的匀着来的。这个特地弄给你的，没关系。对。天津话讲叫功夫没练好，没练好。哎，不错啊，补起来了。您这变鸡蛋灌饼了。鸡蛋灌饼。哎，正好杨老师，要不然你在这帮我冲业绩吧，行吗？吃一套想两套，吃两套想三套啊。对。天津西北角老味煎饼果子，哎，快来吃！对，也和杨老师不说相声谈煎饼了。我想切两面，我们俩可以。好。你看一看，杨老师亲自给你摊。杨老师不让您吃，让您摊，让您摊了，您能吃了。好，就顾了自个儿吃了。杨老师买煎饼了，相声吗？好，我买相声送煎饼啊，买煎饼送相声，我们可赔死了。来呀，看我自个儿这回程序对不对？完了，这回又完了。这我收您一半钱行吗？这我收您一半钱。就一个鸡蛋啊？这呀，只够打一个鸡蛋的。啊，一个蛋行。这严老师绝对是销售的高手，要是我要摊上半张，顾客可能就得投诉我了。好嘞，好嘞。哎，等一下，我们要访问用家的真实感觉。不然道理都是输的啊！是，好，说得好。来一套啊，还来呀？好，做不赢了。再来一个，好玩。这得给上岗证吗？给，一会儿就发了。哎，越来越熟练了。杨老师已经出师了，明天就自摊了，绝对。您这是教个徒弟饿死师傅。郭老师跟您教会了，也没饿死呀，对不对？你就改行算了啦，相声让给我去讲。好，好吧，可以吧？吃得好，您再来。哎呦，我这摊这一会儿，我摊这一会儿啊，大一块我摊的。哦，姐姐就爱吃泥的，您还必须吃我的。好嘞，就冲您这必须，我就给您摊一个。杨老师在天津这个相当有人缘。对，两个赞。好嘞，吃好您再来。哎呦，对吗？都给钱了，好，你给完钱好嘛？能说天津话？能啊，倍儿好，倍儿哏儿啊！您这这不拿我打岔吗？你了？天津人特好玩，你知道吗？无时无刻不在逗乐，都是这种。多指教，我这太幸运了，不是说了，是这样，给我摊煎饼。你吃了再说了。哎呀，这我来吧，杨老师这个我不行了。你这做的怎么样？
我免费送都没人要。哎呦，没人要，没人要，一看卖相太不好看了。就是啊，周老师这做的相当好。行，转一圈 ，OK， 从中间一铲，好，一叠。哎，不错，不错吧？我在外面当你顾客。他要假装顾客，太逗了。哎，这个姐姐，哎呀，来了，有顾客。哎呀，这姐姐，这个姐姐我要5个。做不及5个了。拿给我。哎呀，终于有个顾客。还有说什么？感谢老板。是你的，感谢老板，来，吃好。不错。喂。您在这儿呢？你要来抢我小君君的果子是吧？这是周老给您摊的呀。就是啊，来，你真吃啊？我的，喂，我的。你来了我就不敢说不好吃了。我的，哎，我的，你怎么吃了？啊，真的。哟，咱们又接到了新的任务卡。一顿能量满满的津味早餐，打开了天津运河美妙的一天。天津更是一座爱乐之城。接下来，请你们用自己的方式来找到天津味的哏儿和乐，兵分2路，出发。天津早点好吃，可这儿啊不只讲吃喝玩乐。天津原本啊是个军事卫所，大运河又带来了繁盛的商业，两乡一结合，在热闹的市井中间，可就出了不少的奇人。天还早，咱们呀先去逛逛王串场公园，看看能碰见谁。哎呦，感觉这个健身设施都不够用啊！我天啊，这人还是真多。哎呦，这是干嘛的？喊声功。我以前在北京景山，我拍过那个喊山的。哦，喊山。早上天没亮的，在那山头喊，说各种病都喊好了。这也是能看出来。其实你别说，这挺管用的，挺管用。好多郁闷之气，其实这个方法是可以宣泄的。这种就跟年轻人跳那个 hip hop 一样的，跳那个舞，对，运动然后快乐。我问这大爷用的是什么呀？这是沙子还是石头？您这是个什么呀？这是个沙袋吗？这是枣核的。哦，枣核。这个有什么名字吗？您这是？打那个，他不2个人吗？拆后背，我1个人玩呢，我就拿这个。哦，这是每天早上都这么多老人吧？对，不光是周末。不光。我天啊！得嘞，那您忙。好。你还说 hip hop， 这跟着节奏 hip hop 呢？哎呦，哇，这么多都在做这个呀！中国人还是喜欢群体生活嘛，这个。哎，你们这还挺舒服，我觉得。哟，您锤锤。对，我觉得这还挺舒服。啊，多有节奏感。哦，这就拍腿，就是浑身拍。哎呀，我真希望我香港的家那边有，那我妈妈就可以下来。香港没有人做这些哈。没有人。我以前听一个外国老太太就说，他们其实很羡慕中国这种，大家什么广场舞啊，一起弄这个，他们没有这种集体活动。这有群体性的，有单人的，很壮观啊！哎呦嚯，这一看就专业了。哎呦，了不起！哇！我的天哪！哎呦，可以。好。明年参加奥运。哎呦喂，可以。太棒了！哎呦，太棒了！您年轻是练体操的吗？年轻是爱玩。爱玩哦。您高寿了，大爷？我还年轻了，我刚72。72啊？好像27啊。你们也可以试一下。我们有个代表。我可不行啊。互动一下。
蹦不上去是吧？踩凳子。啊，可以踩凳子。啊，你就做一下引体向上就行。我也不行。你还用带这个吗？哎呦，你可以呀！你吧，慢点慢点。哎呦，这真不行，真不行！我完全，我小时候中学引体向上不达标，就做不上去。是吗？现在你又胖了是吧？对，你现在别光说相声，你这肚子起来了，对，活动活动。就练多久能练到您这个水平啊？不是特别胖啊，先把腹肌练下来，先把腹肌练上来。平常做的引体向上。哦。你过来，你做这个来，在小杠子试一下。这引体向上，沿着。这个引体向上啊，行，你咱们随便的，你那么试，你把腿抬起来。我来，你来一个。哎呦，可以！哎呦，可以，马老师，可以！哎呦，哎，这是初级练习，对，初级而已。练完之后再练练原身上，下式来。哇，这一下就上去了。卷边上，下式的啊。哎呦，全听，哎呦，您这。您是一年四季天天都来啊？对，你看这个，这还有一个体操队，那边有一个是施舍，去年已经申请那个非遗了嘛？非遗了啊！我们看看施所去。好。哎呦！这是施所玩的相当棒了。石头吗？啊，不知道。哦呦，哎嘿，绝！好。哎呦，你好，这不是那个相声演员严鹤祥啊？你好，这个过去考武状元说这个弓刀石马步剑，这石就是练这个。哎，对。哦，这多重？这是多少？来试试。哎呀，哎，不错。我来试试。这是多少？30。力拔山河。哎！不会吧？不至于。哦，哎呦嚯，好，哎呦，这要再耍起来，这个见功夫啊，很好耍，练练就可以。这讲究这个得顺着这劲儿来，是吧？对，是。哎呦嚯，这是多少的呀？杨老师，你来这个。这是多少？这120斤的。你劈的份大，适合练这个。这个劈的份大，就天津话这么说，是吧？你看，把这腿劈开它啊，来回你这样倒就行。你来一把，120斤，120斤，加油！好，哎，加油！可以。您来耍这120斤啊，我来一把啊！哎，好。哦，哎呦，好家伙，好！哎呦，120斤怕我天哪！一会儿给你展示一下仨人的，仨人，来3个人的。嘿呦，嘿呦，好！哎呦，好！啊，走！啊，这一看就过去军营里头，估计就这么练的。哦，了不起！啊，你看我们这手，看没？哎呦，这磨的茧子。哎呦，看到吗？这茧子。你看他这练的这手，哦，这就是就这个有时圈举啊，干嘛的？哦。有年轻人加入你们吗？最小的我们这是55。55，哎对，这里边最老的一个石所是哪个？最老石所，把那个老石所逮过来。这什么时候的？这得？这个得有120多年了。嚯，这过去武状元可能就用过这个啊。对，摸这个。哦，嚯。对，这是老的，这是。这都是老石所，像那个石所啊，都是我们自己做的。哦，这相当于就哑铃嘛，这咱们中国的哑铃嘛，就是您看过有一个故事，就写天津这些奇人的，有一个叫奇人张大力嘛，就举石所的。听说过，哎。然后让大家都去举个，说谁能举起这大石所，赏银
这个100两，他上去给举起来了，但是再一看下头还写了一句话，张大力除外，因为大家都知道他力气特别大。这个练武术的风尚还真是就一代一代传下来。对，好多很练。得嘞，谢谢您，谢谢您，有机会再跟您学习。有机会来啊！好嘞，好嘞，好嘞。离开王串场公园，我们立刻就来到了德云社，跟梅老师他们俩会合了。来，这就是我们的剧场。天津过去老建筑光绪年间建的，叫东天仙戏园。旧址，现在是变成天津德云社了。眼前这座西式古典建筑就是天津最早的剧场之一——东天仙戏园。都说天津是曲艺窝子，那还得说是运河码头容纳了大量的人口，日常娱乐的需求才造就了天津丰富的戏曲曲艺文化。这过去，你看这梅兰芳大师的贵妃醉酒，梅大师在北京唱火以后。到天津第一次登台，第一次唱火就是在这剧场。据说这曲艺界的在北京火了不算，必须得到这儿经过检验。过去我们叫什么？叫北京学艺，天津唱红，上海赚钱。挣钱，到你们那儿才能挣钱。一条龙。因为天津的观众是最挑剔的，最专业。对，唱京剧的、做曲艺的，说天津的观众不认可，您在全国哪儿也不行。这个评剧大师辛凤霞也是在这儿唱过戏包括我们相声大师侯宝林当年也在这儿演过。哎呦，来，这我得着重给介绍一下。这二位是我俩师弟，这是我们德云社总教习高峰老师的2位高足，这个王浩岳、李浩洋，久仰。这是一听就是浩字辈是吧？浩字对浩，我叫马浩辉。香港来的，什么呀？因为我过了60岁就有一个愿望，其中一个呢，我是准备来德云社来拜师。哎呦，那我第一个问题是我需要缴学费吗？咱们现在是不是要交一些基本的，就是说什么材料费呢？就是给您发那个词儿啊，那打印纸那钱您得出。对，那也没多贵。好，行。我的心愿其实比他更强烈。我小时候，我人生第一个愿望，我就是想当一相声演员。是吗？真的假的？你上海人？真的，因为我从小看独角戏、滑稽戏长大的。今儿可以感受一下。对，今儿马老师有这意思，周老师有这意思，咱们可以感受一下，怎么样？你有没有意思？我蹭一下。想来德云社学艺怎么样？那我们得先摸底儿啊，对吧？我们都有一个基本的测试。如果一会儿要是测试不成功、不过关，可能一会儿要坐冷板凳还有个竞争机制。哎呦，紧张！放马过来。好，那我说一个我们基础的绕口令。大运河呀，通南通北。是这个绕口令就是大运河的南边来了一个白胡子老头。那就是我。您看看，您倒是南边来的。后边还有一半句呢。什么呀？手拄着蹦白的白拐棒棍儿。行吗？二位，各位几位？等一下，为了应付这个考试哈，我要换装。您要卸甲了，我要换装。你看我这个衣服最像说相声啊！这个可以，您这行。那真的很像啊。好，衣服换完了，顶盔贯甲，罩袍束带，准备开始了，系甲完裙了。3、2、1，来！大运河南边来了一个白胡老头。不错了啊，有点意思。白胡子，不是白胡。大运河南边来了一个白胡子老头。不错。后边还有半句，留给他们，不然他们说什么？后头的半句最难。最后半句是手里拄着一根蹦白的白拐棒棍儿。手里拿着一个棍儿。说的多好啊！好，过了。我额外给了红包。来，下一位，梅老师没问题。这天津人从大运河南边来了个白胡子老头。
手里拄了一个蹦白的白拐棒棍儿，蹦白的白拐棒棍儿。哎呦我天哪！字正腔圆吧？一遍就通过了。你这不错，这太优秀了，这太优秀了。这能算错字儿的。可以。好。打大运河南边来了一个白胡子老头，手里拄着一根蹦白的白拐棒棍儿。好，儿化音都出来了。对。从大运河南边来了一个白胡子老头，手里拄着一根蹦白的白拐棒棍儿。哟，真清楚，还天津味儿都出来了。哎呦，这都是高人。好，行了，马老师您出去啊。冷板凳，您坐会儿，要不？哎，那我给的红包白给了。没事，下一回呢。那行，我们请我们这个2位老师给最后评判一下。哎呀，谁算过关，谁算不过关？你看这个绕口令啊，我认为啊，怎么样？都不错，都不错。您可不亏心。您看我们这绕口令啊，是曲艺演员的基本功。是这个曲艺形式有很多呀，除了您非常熟悉的相声，还有我手中拿的快板啊，是，哎，还有评书，对吧？咱们可以呀体验一下，分组教学一下，学一下，感受一下。那咱一会儿咱们2组打个 PK， 看哪组学的最好，学的最快啊 ！PK 完了。走，咱们操练起来。哎，好啊，这个大板啊，它就是能辅助我们的表演，当道具。哎，这就是一根金箍棒。哎呦，啊，岳飞的母亲，我给你刺个字儿。哎啊，说马利诺接到一个中国小伙打来电话，喂，您好。电话。我前2天吃那煎饼啊，我摊了一个煎饼，这变成这个篦子。所以这个快板啊，就是辅助我们的这个表演的道具啊。好，我们先学习一下这个大板那么大啊，我们可以给它拿出来啊，然后食指的这个第2个关节，哎，扣在这里，然后这3个手指啊，哎，把这板儿给它握住，就形成一个音箱的小共鸣，一个刮的声音，刮，是刮，啊，这个小板呢，有一段这个口诀嘛，叫10指翘，3指靠，大拇哥上下跳。上下跳。哎，因为这个小板啊，它分几个点儿啊。你比方说，我们最基础的一个点儿就是这个，这叫基础点儿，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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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还有一个单点儿，就是用我们大拇指在前边挡一下，出现这个声音叫滴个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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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滴个哒。这个音乐里边就是我现在是不管怎么样。这是单点儿，还有一个叫双点儿。双点儿就结合单点儿和刚才的基础点儿，就是哆哆瑞哆瑞，这个大 B 大，这个大 B 大，这个大 B 大。还有一个最难的点儿啊，就是叫火车点儿，也叫混合点儿。你听这种感觉。3铁2掌。对，这哪是火车点，这是火箭点。这2个板的配合就是踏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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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吵啊！就刚才他们那学快板，那都得是死刚死口。说相声、说评书，我们是要活学活用。今儿给您2位讲，我是这个状态；明儿给200多人讲，我就得换个状态。那万一其中几句讲错了，说错了，我得想辙就得圆回来，嘴里还不能停。比方说你讲到，诸葛亮去找马家辉，你讲了诸葛亮去找马浩辉，那怎么圆？诸葛亮去找马浩辉，那位说了，怎么叫马浩辉？诸葛亮不认识他呀，听一耳朵这叫什么名儿，心里边还琢磨马什么辉，马浩辉，反正自己听有这耳闻。到这儿鲁肃再给介绍，孔明先生，这位是马家辉。嗨，哎呦，这个反应。可是那个诸葛亮先生不怎么样，连马家辉都不知道，因为人多呀。哎呀，好，2位老师，刚才咱们也聊得差不多了，
您二位来呢，咱们也得学点什么，所以给您准备了一个有关咱们天津的这么一个小段，这是咱们天津知名作家冯骥才先生的《俗世奇人》的这么一个选段。您看这一段来说呢，咱们就先熟悉一下词儿，您尽量能背下来，要背不下来呢，那咱们就节选。哎，像你们一般拿到一个词儿是要改编成你们的语言吗？还是就照着它的就这个文本是要改编？主要是看演员，就这个词儿可以不变，但是也按照我们评书的方式去说。师傅还要配表情的。对，我们是要表演的。这也就是我们这个也是评书，就是3分像7分不像。我们是要有人物的跳进跳出，而且是要配合着语言上边。您说这句话就得有相应的语气什么的。这个有神采。您二位先念一段。我先来。码头上的人全是硬碰硬，手艺人靠的是手，这手上呢就必得有绝活，有绝活的吃荤亮堂，站在大街中央没能耐的吃素，发蔫儿靠边待着。哎，周老师这个语感一下就一看就是老听故了。那我真的可以改为自己的语言吗？您怎么说着顺，怎么来。好，来练习哈。3、2、1，码头上的人啊，靠的是手艺。你本领好的，这有绝活，你就站在街中央的 C 位。那你呢可以表演一下。你说码头上的人啊，这个靠的是手艺，手艺人主要得有绝活。怎么鉴别这个人好不好？就看他在街上边的状态，有能耐的，往这儿一站，呵，亮堂；这儿一站，呵，亮堂。我拍，你比较壮。怎么样，觉得？吓死人了！怎么了？您这是？我刚才听你来盔甲字给他啊，就是练一开天呀。这2位老师就把语句啊稍微带点表演，咱们一找1分就得了。嘿，那我请教哈，请教2位师傅，您说，像观众喝倒彩啊，这个那个，我站旁边，我好像应该有一些您给个反应，真有可能观众就喝倒彩。哎呦，你看看。就上，哎呦，行了，别打了，可以了，2位，好了，别打，我下去了，别打，拿雨伞了，哎，我不演了，不演了。对，其实这就是您加入一些表演，就我说你就演，对，这哎，好，怎么样？您来一遍，马老师。下面请您欣赏评书《俗世奇人》，表演者马家辉。码头上的人全部要硬碰硬啊，有绝活的就可以站在 C 位，因为有本领嘛啊。没绝活的呢，或是绝活比较差的呢，就靠边站。这个倒不是说谁定下的规矩。这个戏唱的好的到这儿，哎，天津观众也特别捧场。看茶壶这边得躲啊，别看茶吧。嘛都得学会，有酒人杰地灵，令人草鱼海河。好，三叉黑香块，煎饼麻花大白菜，简直太美味。2位老师，咱们今天来的这个地方其实就是著名三岔口。三岔河口，我们天津最早就是从这块发展起来。哎，但是呢，这个三岔口历史上它其实不在这个地儿啊。历史上呢，北运河、南运河的水汇到这儿之后，哎，它出不去呀，它堵在这儿了，然后就经常就把这个天津的老城就给淹了，所以后来就不停的改河道啊，不停的裁弯曲直啊，然后呢，原来是在这个桥的位置三岔口，对，汇合成一条。现在就在那个桥的金刚桥的位置汇合成三岔口了，是这么有一个挪动的过程。刚才您说一个特别重要的，就是这个水利情况也不是天然形成的，对，人工的扰动，其实是和大运河的存在有直接的关系。从曹村开白沟开始就开始截断了，对。然后为了抵制这个洪水呢，也有很多叫减河。哎，你像那个武清什么宽儿港，就是那是世界遗产天津段的北起点，叫宽儿港减河。就是相当于从西到东给它挖点人工的排水道，把这个洪水啊给它排到海里去，这样南运河、北运河的洪水压力减小了，它接着可以走船嘛，要不船就给冲翻了。所以这里会变成一个特别重要的一个集散地、中转站。哎。你
你像那边还有个金汤桥，所以在这三岔口这儿啊，它为了解决这种航运和老百姓日常交通的问题，这个桥呢是现在可开启的一个钢桥啊。天津的开启桥啊，我觉得是最早，可能也是最多的天津开启桥。真是，就是我奶奶家在解放桥附近，那个桥多老了，就都能开启。现在咱们中国最大的开启桥叫海河开启桥。它天津它这个航运呢，它在唐宋的时候量没有那么大。后来到了元代成为全国性首都了，那运量更大了，还得走海运了。那块就成海津镇了。哎。这就是著名的北安桥了。哎呦，这太网红了，太有名了。这北安桥在上个世纪30年代修的，当时实际上是一条木桥。现在看到都是后来就是新修了好几次了。你看是不是有点塞纳河上头桥的意思？它还有点中西合璧的意思。哇塞，好雅呀！哎呀，这个歌好。I love you more than I can see。哇塞，你看那大姨多时髦，大姨多时髦，发型多时髦。哎呦，姐姐，那叫姐姐啊！真的，那叫姐姐，多大岁数都叫姐姐？那必须，都不能叫大姨，都不能。哦哟，你看这发型多时髦！哇塞，多漂亮！我感觉咱穿的这些，这是啥呀？对呀，太土了！你看人家多时髦。哎呦，那拐杖也讲究啊，那个风衣啊、礼帽都讲究啊。哎呀，讲究，好酷啊！好酷！拜拜，你是天津人吗？哇塞，就这个劲儿，这个范儿啊，这拿捏的这种感觉，能跳对吧？不会跳，都不会跳。这大哥，你不要这大哥会，来，真是的，让他们走去，咱来跳，要怎么跳？这样吗？我不会呀。张老师，快来！仨人，来，仨人可以，只要扭就行呗。怎么扭啊？你看，对，来，梅老师就差你了，融入欢乐的生活，欢乐的海洋是吧？啊！大姨，您得教我几个标准动作呀？这个这么就这样是吧？这个太逗了。你这冷不冷啊，姐姐？还行，不冷。是，你看跳多好啊！可以啊，袁老师这可以啊！谢谢，我们看看那个水边的，谢谢。刚才你们在划水板，这个是我们天津水翼板大队。还有大队。是现在水上运动中最难的，反正现在全国吧，能排1分钟以上的到不了100个人。我们想通过这项运动了，展示天津最好的风貌。然后给天津文旅也做一些贡献。太好了！来展示，走！我去跳下去啊！哇，那个好厉害！哎呦，那厉害了！好帅！他要这样，他可以一直在水里蹦下去啊！哎呀，大哥技术最好，大哥。其实每次我是这里边水平最差的，不过我这回表现比较好。你表现太好了，成功率100%。但是考试最好。太好玩了！这玩意儿夏天能玩吗？夏天玩到了现在。哎呀妈呀！刚才那是失误的视频啊，这是失误的。失误的很帅。不是你这个衣服弄水之后湿衣，稍微对水有点隔离，但里头还是湿的。人家冬泳的还光着。这你看。我的天哪！冬泳又来，呵，这大爷。冷不冷啊，大爷？拜拜。太热了，都出汗了。这是汗呐！咱大爷身上全是汗。姐姐，您多大年纪了？姐姐，哎呦，姐她68了，太厉害了，真看不出来。好漂亮！太棒！再一个！别给我掉下去！哎，这天津人啊，太有松弛感了，68了。哎呀，来学习一下怎么样度过退休生活，怎么样像我们天津人一样生活。对。走，去天后宫娘娘庙。北方天后宫少见啊。香港常见，
香港好像有30多个天后宫，是吧？我们叫天后庙。对，妈祖庙或者叫妈祖庙有，天后庙也有。欢迎3位老师，我给大家讲解一下这个天津天后宫啊。好，这大运河沿岸我们也去了不少地方，别的地方好像没有这么显著的天后宫。是这样的，元朝的时候呢，实际上并不是用运河，而是走海运。哦。走海运呢，实际上它的风险就更大了。所以说，来自南方的这些船工们呢，就把妈祖信仰带到了当时的这片土地上。然后呢，在这里兴建妈祖庙，也是皇家亲自拨黄银内帑修建的。所以天津天后宫呢，是一座皇家庙宇。哦，这很好玩啊！我听过一句话哈，先有天后宫，才有天津卫哈。可是香港情况也是。在铜锣湾很繁荣的地方，上面有个天后庙。以前那个天后庙叫做红香炉庙，因为传说就海面突然那个飘着一个红香炉，然后大家把它捡起来，渔民就在供奉，就说红香炉是天后娘娘的。所以以前宋代之后有一段时间，你看中国的地图啊。香港这一点啊，不叫做香港，叫做红香炉。等于是红香炉就是香港，甚至说没有红香炉就没有香港这个概念。红香炉哦，怪不得那叫第一炉香啊，那是张爱玲的想象。哎呦，民俗博物馆，我们看看。哎呦，咱们又和这茅台1935喜相逢了。这么多这个铺子，一看就100多年前，咱们这天津卫就是因运河而特别繁荣。确实非常有城市的繁荣和活力。天津之夜美不胜收，走运团来到一座中西合璧的大宅子，你一言我一语，畅谈这座海河之城的魅力。今天我来晚了嘛，为了赔罪，把我自己种的胡萝卜拔了几颗，哎呦，来请大家品尝一下。好家伙，这是你在崇明岛自个儿种的胡萝卜？哎，对，然后这是我早上拔过来的。哎呦，段老师，这个来而不往非礼也。你没在，我们特意给你准备了一个天津的传统的民俗的礼物。你说这是谁？这不是我嘛？这个大胖娃娃，但是我就那小胡子，标志性的小胡子。咱们这就真到了运河边上。嘿，天津城西杨柳青，杨柳青年画，这就来到了这个纪念地了。这上面画的就是杨柳青运河两岸繁忙的景象。为什么叫杨柳青啊？我一直不知道。这杨柳青啊，一般都是所谓的3个来历啊。您说，一个是杨柳青青，河水黄，这不杨柳吗？这是对，这是元朝的那个杰西斯他的一个诗中写的。哦，还有一个是乾隆啊，他到这儿问刘墉，刘墉说这地方叫杨柳青。哦，再有一个呢，就往上就到宋朝，宋朝这个地方呢叫柳口。哦，柳口跟杨六郎有关系，杨延昭。杨延昭，他在那大清河沿岸啊，就是一直是等于防线，叫河坡防线。防谁呢？防辽国。当时这个地方，他就觉得这个柳树种了好多，叫柳口了。哦，根据我多年经验，这个杨柳青应该是从宋朝的名字演化而来。哦，那这差不多，因为咱们这段运河吧，其实挺古老的，从临清到北京这段，它从唐宋时期就有这条河了。杨柳青这个镇呢，应该是唐宋就慢慢聚集成镇啊，然后就有了这个镇。哦，是的，是的，运河文化。你看杨柳青年画，就这个大娃娃，而且它结合了周围的山东啊、什么安徽啊，包括江浙一带所有的这种美好的、吉祥的这种意念都在里头。我小时候可像这娃娃了，我生来8斤7两，我是嚯，啊，这大胖孩子，现在也像。4个字，连年有余。哎呦，
这镇上啊，还有一个专门做杨柳青年画的老字号。来，我带大伙儿，咱们一会儿去看一看。好。玉成号年画坊，欢迎大家来到我们杨柳青镇玉成号年画坊。我们26年创办的玉成号，一直以来就是坚持传统的技艺去彩绘。我们这个纸张也都是由运河从南面，因为北方纸张没有那么好。杨柳青年画有一句话叫“画中要有戏”，百看才不腻。每一幅画都有它的吉祥寓意。那从画面上，您能猜到这个画名吗？我觉得这最好猜，多子多福。你看啊，它那个西瓜是掰开的，露出来是籽儿多，所以我们这个画名叫掰瓜露籽，也是在求子的意思。掰瓜露籽。就这么直白吗？都硬给是吧？这个寓意。这个呢，就吉祥物比较多了。您看啊，有鹤，长寿的意思。那个桃也是寿。这个小孩拿的是蝙蝠，他躺的这是佛手，也是福的音。这儿还有一个大石榴，籽儿多，那也就是福、寿、子。福寿三多哦，福寿三多哦，它基本上都是求家庭。对。能让我们感受一下吗？可以，我们给老师们准备了。哎呦，嚯，太可爱了！这个只是一个半成品，需要自己去填剩下的颜色。好。这样可以吧？对，可以，非常好。你这怎么弄那么匀呢？这技术。这颜色叠在一块，确实太美了。哎呦，太惊喜了！这太像你了，这只有我这对象。这就是原版。这是我们特地这么冷天在杨柳青镇，人家那个非遗传承人带着我们，给每个人都画了一个这个团扇这画，然后因为您不在，人特意给您画了一个。哎呦，感谢，这是不是历史上第一次这个大娃娃长了胡子了？说说你们今天怎么样？我们今天太欢乐了，很欢乐呀！哎呀，我们太开心了，我们已经预见到我们的老年生活，游泳大爷，游泳老姐姐，这个踩那个水板的那个小伙子，我们有跳舞，就是在河边儿，哎呦那些我们天津叫姐姐都60、70岁了，还有那老头70多岁了，很优雅，哎，礼帽、围巾。然后小西装、小皮鞋，体型特好，那老头儿啊，跳4步，这跳舞，然后腰板笔直。你们今天不是说特别兴奋吗？说去德云社，我们那个欢乐，因为我跟他一样，不是一直很喜欢看相声嘛。杨老板，我算是相声史里面第一个用港普来说相声的人吗？在我们的剧场，您在这儿头一个。今天我还转了一转，我看到了，就在好像不远处还有一个地方，他们里头有一个马三立先生的一个手稿。当年创作的。关于这个相声，我就特别爱读各行各业的人写他们这行业，他研究这业务，他怎么想这事儿。他有一段特别有意思，他说相声不是喜剧，因为呢这两个人走出来的时候，你虽然穿着长衫，他其实他说是没有化妆也没有扮上。那么你们俩之间说话其实是要模仿生活当中。我越来感到，其实相声艺术它最早不是电视上的，对，它是剧场艺术。我看了一个当时的那个相声茶馆的那个复原哈，就好多人是剧场里笑完，回家路上还得笑一番那种啊，就特别有意思，逗你玩。我在想，是不是跟那个年代，因为也没有电视，没有电影什么，他靠语言纯粹把这一幕一幕的这东西给建立起来。
哎，我们有专家在吗？对，专家，我等着您说的。其实相声确实是，它不是一个纯搞笑的艺术，它也不是个喜剧艺术，相声是个语言艺术。然后侯宝林大师他也不是个，不能说是个幽默大师，他是语言大师。我们学到这个年纪的时候，再把侯宝林大师、马三立大师文本拿出来，发现他的语言是精妙的，你很难去一个字，也很难再加一个字，千锤百炼。对。这个是中国文化里边最重要的东西，就是怎么把话说明白，怎么把话说好。所以这个其实我觉得也跟运河文化有关系。水旱码头嘛，商贾云集，有了这个整个的消费市场，整个的南来的北往的所有做艺的在这儿，其实是卷出来很多精妙的曲艺文化和大师。所以为什么天津叫曲艺之乡啊？所有的这些个曲艺的各门类的好多大艺术家都是在这片土地上历练出来的，是骡子是马啊，拉出来咱得在这儿溜一溜啊，那都是好角儿。当年我这2天在这个天津街头的时候，我听见旁边人走过去，飘过1、2句话，我就觉得这语言太好玩了，是这样拐着弯儿，倍儿哏儿。对，天津人本身说话就很生动，就本身自带幽默。就是说，在这个东北小品成名之前。那时候的中国的一说曲艺，基本上幽默的语言这个代表就是我们天津话，而且天津方言特别好玩。你看我吧，在深圳我待了30多年，我也是一直说普通话，但是我到哪儿，但凡遇见天津老乡，互相说几句普通话，就能说，哎，你是天津哟，老乡啊，天津人的那个普通话的尾音是去不掉的。这还真是非常顽固，好多就是越是天津演员改普通话，有时候还改不好，他老能听出一点来，绝对能听出来。他其实最接近普通话的啦。他也不是。天津是个方言岛，他的话呢，就是特别像这个安徽的什么宿县那块的那个以北的那地方，就是2个原因嘛，一个是天津建卫的时候，你想朱元璋、朱棣身边都是安徽人，然后还有一个大的影响就是在狮子林桥那块，为什么这个地名有只有个桥了？那从前那个狮子林那个村就是李鸿章带了一帮淮军在那建兵营啊，所以到后来本来天津那地方说的可能是类似于静海口音啊。静海口音跟天津话完全不一样，天津话包括每个区都有轻微的不同，所以它这个方言岛就是也是运河带来的文化的这种遗存。那我好奇，这个天津话现在还有新词儿出来吗？天津话的新词儿有，我认为是肯定是有，但是相对来讲少。你看我离开天津32年了，每年肯定会回来几次。但是好多天津话，我现在怎么回忆起来了？就看那个短视频上头好多 UP 主是，哎，那些 UP 主他们讲什么这人增隔色，或者再把窗亮子擦擦，还有一些好多东西，好多他不说，我现在都完全都忘了。网那 UP 主有人拿天津话给哪吒闹海配音嘛，说那才是正根了。对，哪吒和李靖应该是天津口音。父精母血，我还给你了啊！还给你，你还想干嘛？还想？这没法看了，这个。那天津话好像不适合配这个悲剧、正剧，对吧？整个味儿都变了啊。对，还有语言的这个，你包括在天津有，比如说特别特殊，比如说你爸爸的哥哥，天津人叫大爷。别的地方叫伯伯或者叫大叔，他不是大爷啊，就是这个字儿，但是叫大爷。北京也是，北京也叫大爷，北京也叫大爷，北京叫大爷，北京就是不一样。要是重音在前面，就是大爷，就是爸爸的哥哥；要是大爷，就是北京大爷，有爷的感觉哦。但是你要说人不好呢，也这样，你大爷也这么说。还有特微妙，或者叫爷，比如说他们互相尊称啊，这严爷啊，马爷，天津就是管人叫爷。这个回答呢，还得是一长串爷啊，比如说我见着马老师了，天津马路上打招呼啊，哟，这不是马爷吗？您知道天津人怎么回答吗？爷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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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那表示接受还是不接受？
他不是叫你爷爷，是爷，哎，一连接受高兴，因为他因为是水旱码头，所以人的这个性格呀，都比较豪爽，也比较那什么，耶，哎，天津好多话里边特别集中天津人的一些价值观和世界观。天津话还有一个最有意思，有你的妈啊，对，有你妈，什么意思啊？就这事跟你有什么关系？对，这就是一种，就是松弛的一种外在的表示啊。他是点菜性格也多。你看我们在好多天津老饭馆吃饭，他点菜他得给你指点菜，说今儿您吃一什么呀？我点一鲤鱼。点嘛鲤鱼呀？会吃饭吗？这玩意儿吃塔嘛呀？我点一塔嘛，他给你写上了，就这样。然后你要点，比如说咱5个人点这么多菜，吃得了吗？你们就拿4个先吃了，一会儿再来。他们就特别爱这种，就是自带正义感。你说你们几位作为这个非天津人，咱们从天津走了这一站之后，这个。如果用一句话来表示你对天津的印象，或者对天津人的印象，你怎么表述？我是老把天津和北京就放在一块儿讨论，就天津北京也是一个就是双城记。对，就是天津真的历史上特别的辉煌过，它辉煌也因为离北京近，所以我是特别希望天津将来更能发展出一个更加磅礴的那种文化的那种标签和感觉。包括你看，我经常看，就天津有好多像庆王府这种那种老的洋楼啊，故居啊，都没恢复呢。如果把那些都做起来的话，我觉得天津能可玩、可看、可吃的地儿太多了。还有一个，我们天津是中国近现代史上好多个第一，比如说就是北洋学堂，第一个大学是天津大学是第一个，天津的巡警，中国第一个警察部队。尤其是近现代的学堂，私人体系的学校，南开学校系列，从小学到女子的学堂的，全是天津产生。就在咱这海河边上，有一个特别著名的全国重点文物保护单位，叫利顺德大酒店。李鸿章、孙中山全住过。他每一个房间门口有个名牌，上面写哪个名人住过。现在还有营业吗？有营业。现在5星级大酒店，包括它有一个中国最早的电梯，里边那个老嘎啦嘎啦手摇那个。然后呢，它地下1层，整个1层是这个酒店自个儿的博物馆，老照片，就各种名人在那儿住过。这100年的历史底蕴非常雄厚，而是它是中西杂糅的。对。那我的感觉是沧桑嘛，这个清末民初。多少的下台的军阀、王孙、贵族，他虽然暂时的落魄落难，心里还在想啊，都是有野心的人，而且期盼有一天突然电话来了，皇上叫你来，对，那手机响起来，皇上找你来，皇上就住在天津。皇上就在静园，对，就在这旁边。溥仪也是先跑到这儿。我觉得天津人特别有主体性，就是我开心是最重要的。是的。至于说其他的事情嘛，那当然该做也得做，该干嘛干嘛。哎，对，不能影响我的开心。其实这一点很不一样。你看我们走过很多地方啊，比方说有的城市的性格，他可能大家比较善于合作。有的地方的人呢，可能比较会照顾别人的感受，这都没有高下或者是褒贬之分了哈，只是有些不一样啊。天津我觉得最明显的就是这个，你就感觉到呢，他的把自己照顾得特别好，就首先把自己的心情照顾得特别好，没错，特别好。你看天津有老话吧，借钱吃海货，不叫不会过。对。这是真正的活在当下，想跳舞跳舞，想游泳游泳，是吧？想找朋友找朋友，是吧？我觉得这一点呢，今天好像变得特别重要，真是重要，尤其是能自我治愈啊。他这个天津呢，就是确实是能提供情绪价值。你看，就是他这个年轻人在这儿哈，他肯定就业呢，其实挺有优势的。为什么呢？首先，他的这种教育、医疗。基础设施这都是非常好的，非常优质的。然后你像那个大的博物馆很多，所以他能享受到和这个1线城市非常非常好的这种基础设施。然后呢，他又不挤，
所以它的舒适度很高。你出去上班，你也不至于说得开车1个钟头才能到单位。对老年人来讲呢，那舒适度就更高啦。对，能冬泳，一出门就有乐子找，还不花钱，是吧？曾老师是天津代言人是吧？就没有别的地儿能像天津这样让你开心啦。我想的这正经点说叫能耐，俏皮一点叫耍宝。我觉得天津人就是从说话到曲艺，到公园里啊，在河边见到这些人，他得显能耐。我觉得在天津生活就各个方面，就是日常生活语言也互不相让，对吧？我说这话得盖过你，你说一个爷，我爷，我得盖过你，显得我能耐，这个很有意思。多么自信啊，对吧？对，就是全面开花，各个行业都能显得我能耐。是，我就觉得天津人不羡慕任何人。你看我们这个走运河啊，北方这一段，哪怕算到长江以北，天津是受海洋文化影响最大的一个地方，非常大。而且天津的这个城市的真正跟海打通是在唐朝，你知道吗？从前是不连着海的。曹操当时开了一个平鲁渠嘛，一个泉州渠。到了唐朝，他把那个泉州渠又重新开通了，又叫平鲁渠。等于就一下就跟海联系起来。实际上，从前天津如果没有运河，没有这个什么，是跟海不相连的。对，是的。高老师，这就到了这永乐码头。这就是陆河都运图了啊！陆河都运图。这个陆河都运图，我告诉你，就号称是清朝的《清明上河图》啊。是。画的确实好，原先那个画卷是6.8米，然后那个色彩非常漂亮。是不是这个北运河就可以称为陆河了？没错，可以称为陆河。这个其实就是陆河的末梢嘛。对。现在好像还争论这幅图到底是画的通州还是天津，应该就是天津。所以这挺有意思，我们可以搞一个辩论赛啊，让通州的学者和天津的学者。这个实际上很容易，这肯定是当时天津这块儿，你通州那块哪有这么繁华？对，因为通州的标志性很明显啊，尤其你看还有那大海船，那大海船啊，对啊，那一看就是吃水深嘛，是不可能是通州的船。对，然后这里边您看这个漕船是吧？一个船队，是，这不也是个浮桥吗？是，下你看这一条船拼起来的，这也是个浮桥。它这上各种各样的船，种类很多。你看这个应该就是个摆渡船哈，就是人就是官员呐，就坐着这船就过河了，是吧？这儿还有，你看这还有城墙是吧？这可能就当时的天津卫了啊，老城了。对呀，天津城就是在它的南边、西边，对吧？这个一看这个位置，它就是天津。对，天津卫。所以我感觉这个就是我们运河走了这一趟，天津是被运河改变城市气质改变的最大的一个地方。没错。我们今儿去妈祖庙、娘娘宫，这也是从海运带过来的。这边有这个供奉妈祖的习俗。上一个还是在宁波。对，其实我们从舟山过来的时候，看到一个招宝山，你还记得吗？其实妈祖成神就和那一片有关系。虽然他是福建人，但他成神的事迹呢是和宁波那一带有关系的。妈祖在天津有的时候就叫娘娘，老娘娘。我们今天下午听的那个法鼓，就是娘娘伴驾的那个仪式，敲的那个鼓，打的那个镲啊什么的，5种乐器啊，特别的声势浩大。最重要的一个非遗吧，就是法鼓表演。我还费力气啊！这个他得蹲着马步。哎呦天哪，太厉害了！哎呀，太厉害了！你好，您好，老师好。传承人哈，你好。哎呦，您好。
从前的那个规模应该是更大，是不是？就是在清朝的时候，应该人更多哈。咱这个会呢，过去呢，就是说咱出会要是出全了，要是行会的情况下，得120、130人。哦，那就好大的阵仗了哦。他说行起来，尤其在晚上、夜晚，带这个蜡烛一点上了，哟，那漂亮嘞！沿运河一走，哎呦，相当壮观。所以你看，这个妈祖文化在天津，就是按理说就挺奇怪。你想，妈祖本来是个福建人，对，啊，从宋朝开始，一直到元明清，一直下来，这就说明什么？咱们天津这个受这个运河文化的影响多深，还是有海洋文化这个影子。对。所以说，你看天津就是这样。天津这个城市，你像离福建、离宁波这么远，哎，它有妈祖文化。所以你看天津气人吧。明清啊，大家都一直吵，就说这个漕粮啊，到底是走大运河漕运还是走海运？不管走漕运还是走海运，都得从天津走。都从天津走。所以说我们这地方也是得天独厚。对，你看，因为它有海，海运一兴起来之后，人家又接上了。这就叫左右逢源。而且在现在，我们天津又赶上这个大运河的光。又赶上南水北调，因为从前好多河北、天津的水已经比较枯竭了，你像白洋淀有阵儿都干了，哎，慢慢的这种国家的这种安排，南水北调无形之中又使运河重新焕发了生机。所以聊了半天，我们找到了天津城的3个支柱，往南呢是大运河通到这个华北腹地，东边呢是海洋伸进来，西边是北京首都，3条线固住一个大城市。对你们2位说的，我都想在天津买房。养老吧，努力啊！太好了！哎呦嘿，这办上之后，这更像那么回事儿，真好，真好，真好，像那么回事儿。哎，太好了！那我们现在就开始我们这个教学成果检验吧。咱们哪组先来？我们先来。我先来。我们先来。好，我们把舞台闪现给快板组。好。好，鞠个躬。好。开始。哎，来到了天津卫，对，嘛都得学会。没错，历史悠久，人杰地灵，令人陶醉。对，令人陶醉。运河与海河呀，它有一个基本功。古字清晰，包括它的那种穿透力，你真正站在台上，你才能感受得到。有的时候你觉得你挺能讲，你真在台上一讲，就跟嘴里含块热豆腐似的，呼噜呼噜的。想会，对，什么在想会？所以我觉得中国人说中国话，把话说清楚、说明白，是应该个基本训练，它并不该是我们这个行业才专门训练的东西。上来。跑码头、抢码头的一定又有硬碰硬的本领，因为呢，卖艺的人呢靠的是手，手要什么呢？要有绝活。这个活做得好的呢，大家喜欢的呢，他就站在 C 位。哦，就跟您似的啊。我一直很喜欢看相声嘛，那万没想到来到这里托严老板的福不只是感动非常的激动。跑码头的人呢，一定要来一个地方，就是我们这里天津。这话说天津别的地方都叫拜码头，咱到了天津我也就叫闯码头。你要用语言建立起一个场景，你是把观众带到这个场景里面去，让他们相信你说的是真的，然后把人物就展现在他们面前。有一点，你要唱得不好，那天津观众可不客气了。喝倒彩那是小事儿，厉害的那就茶碗茶壶都往这儿飞了。你看，一茶壶，一茶碗，哎，手机扇子。
非常好，非常好，马老师、周老师，非常不错，太好了啊！绝了！我通过简短的时间呀，感受到曲艺的魅力。对，各位老师学的还真是非常快。那么我们也送上一份我们的礼物啊！您看这个大扇呢，叫德运团。德运团，这就算结业了，哎。大家好，我是运河精灵李李。下一站，我们将去往大运河一路北上的终点——北京。这里不仅是经济和文化交流的重要枢纽，同时它还是漕运的目的地。大运河的贯通，为中国人带来了一座水运鲜活的北京城。这是刚刚申遗成功的北京中轴线，这点过去是北京市少年宫。这火神庙原先是个饭馆，我爸我妈是在这饭馆结的婚。真的吗？今天还能看到银锭关山，倍儿清楚啊！燕京八景，您这什刹海地区的金牌导游啊！全世界最大的单体阅览室。这就是郭守敬郭先生，他打通了运河最后1公里吧。哎。哎呀，合影啊！哎，赶快！哎，别走啊！2月24日，我们同闪耀吧大运河一起，北京见！我终于懂得这条河是时光温柔的使者，让遥远有了期待。我终于懂得这条河是岁月坚定的行者，奔向前路